我跑过了好几天，我就为等这场暴雨。老天真不给面，刚开始测就停了。哎呀，您好，您就是高博士啊？那为什么刚刚您没有跟我们说？我刚刚不是，现在才是。啊，您好，我是未来飞行的设计师苏木，这次找您是想请您协助我们完成一下飞行器的外观设计。我不跟任何人合作。不，我只是想请教一下您。想都不要想。高博士，我听说您之前的作品讲究的就是原创，您再考虑考虑。我考虑了。不行，你赶紧去找别人吧，我是不会答应。哟，小姑娘，你还没走啊？对，我这不是要来找您拿素材吗？等我剪好了，我给你送过去啊。嗯，那太感谢您了。哎，你把你家地址告诉我呗。哦，星月山山顶集装箱。只是要在明天之前，我们得出一份设计草案。明天？时间这么赶，我来帮你，就像我们以前那样，应该很快就能出个草图。我去买个冰淇淋。那他早就给你做好了。人不在。我不知道他去哪儿，他没跟我说。这么快？你怎么就买一个呀？你要吃啊？那我再去买一个。嗨，老规矩，见面分一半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